日本山田连续震动，凌晨5.6级的震动，是主震还是前震呢？自昨日以来，日本东北山田町海域连续出现多次中强震动，震级从4.5级逐渐增强至5.6级，地震频率也越来越高。特别是今天早上发生的5.6级地震，引起了小林的关注，它究竟是主震，还是未来可能出现更大地震的前兆呢？科学上，主震是序列中最大震级事件，前震可能提示未来更强震，但无法提前预测。目前尚不能确定5、6级是否是主震，未来仍可能发生更强地震或余震序列延长，所以我们需要持续观察。请日本山田的观众留意，余震可能引发土壤液化、沿岸滑坡或轻微海浪，请保持警觉。请固定室内物品，避开危险区域，关注官方震情更新。Stay safe， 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实时获取灾害追踪系列的地震一览、最新资讯和防灾指南。